家好，我是你的雅娜。大家好，我是 Pola 姐姐。Hello。我们今天要玩什么呢？洗衣机。洗衣机的清凉饮料，它就有这4种颜色的洗衣机，有白色的、粉红色，然后蓝色跟红色的。它后面有盒子，有告诉我们洗衣机要怎么组装起来。盒子上面有告诉我们，像这个是1，所以这一盒里面就是这个第1个，然后这个上面是4，所以就是红色这个第4个。好，那我们打开闻闻看吧。里面有洗衣机，白色跟红色各1包粉，这应该是苏打口味的粉。然后还有吸管可以拿来搅拌。那我们开始组装吧。先把齿轮放在旁边，然后再把它的放衣服的滚筒插在旁边。好，这样这边可以转了。然后再把洗衣机盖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打开。好，我们来贴纸，看你怎么贴。要贴这边。好啊。那另外一个眼睛呢？这么开啊？这个妹妹生气了，家伙。是害羞脸，贴在嘴巴旁边。啊。贴在这边。害羞。这也不行。真的。这个白色是美眉贴的，然后你看她的表情，她是笑嘻嘻的。不过她附一个 OK 绷，哎，是有受伤吗？有。然后还有很多星星，是美眉贴的，很可爱。然后这个是姐姐的，可是姐姐的很生气哦，你看她的眼睛充满火，感觉她很生气。然后你看，她这个是什么？橄榄球，还有很多，这是樱花吗？还是什么的？樱花。然后它旁边这边有一个洗衣粉、洗衣瓢，就可以这样扣着。然后旁边这边也可以旋转，就等下我们制作饮料的时候转一转，它就会融合，就会均匀的。那我们来做饮料吧。好。首先我们第一个步骤就是先把水加到里面的内馅，里面都有一个内馅。好，妹妹你加，要加到内馅那里哦。好呀。转。好，差不多了。我们就准备粉，然后2条的粉加进去。好，倒干净哦。这样2瓢的粉以后，就可以把盖子盖起来，开始旋转咯。好，等旁边。然后这1包粉的量大概可以做2次。都快装好了。还没这么快，要多转几下。我的衣服还没洗。你的衣服还没洗好。这样子就好了。还没好，你看要像姐姐这样。你看。就好了。你的还没像姐姐那样。要转得很快哦。我转一下。它的反应会比较快一点。我们来转快一点咯。我要到盖子上去。对呀，因为它已经好了，你看很满哦，这样就可以喝喽。我们开动吧。好喝。还甜吗？还好，一点点甜。还有。妹妹好喝吗？它会掉进去哦。好，那我帮你拿。好喝吗？妹妹应该喝光了，很好喝是吗？是。还要再加水吗？好，我帮你加。加很多甜水。用多少？没关系，吃掉。好喝吗？妹妹还要加。太少了，我还要加。你也还要加。好，所以洗衣机的瓷丸就是这样做的哦。那我们下次要不要做更多瓷丸给大家看？好。那我们跟大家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好，可以继续喝了。继续装。继续装。